我们都知道，小四月作为赵薇的女儿，出生在豪门世家，也是众人皆知的星二代，更是赵薇夫妻的掌上明珠。小四月黄心很像小燕子般赵薇，水灵灵的大眼睛，可爱的脸庞，也被大家称为小小燕子。不过小四月呢，向来都是打扮朴素，没有半点出身豪门的歧视感。相对于普通家庭的孩子而言，小四月的出生环境是非常优越的。虽然在教育资源上赵薇并不吝啬，她豪掷1.2亿元购买香港豪宅，只为女儿就读香港的九龙台某国际学校，但朴实这一点呢，在小四月身上也体现得淋漓尽致。赵薇对女儿小四月的打扮也是尽显朴素，很是接地气，网友大赞最低调的豪门。然而同样的，面对高颜值的辣妈李小璐，给女儿甜心的打扮也是十分的接地气。于是呢，这可引来不少看客的疑惑，甚至好些网友直言大大吐槽李小璐不会给甜心打扮，在那量发话可以宠她，不能惯着她，不是没钱买大家一样就好了吗？说到这里呢，大家是不是也纷纷有点赞的冲动了呢？作为父母，我们都希望给孩子最好的，但是可可觉得给孩子最好的礼物就是教给他们正确的价值观，让他们健康快乐的长大，你们说对吗？